开始了，你就要看手机操作，看这上面。看哪个摄影机啊？这个台上。对，正确吗？录像，你飞了吗？再试一试这个吧。对，不是第二个播放那个录像。对，点第一个播放。这么短？截图的。截图在下面。最上面。第一个是刚录出来的，还放大，这样不行。